今天我们甘肃下雪了，你看，一到冬天多美啊！一到冬天，就意味着这一年又结束了。这剩几天就过年了，2025年也是最后到此结束了。蛇年啊，是蛇年也到此结束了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来照照地啊，来打雪仗啊，来打雪仗！哎，来我们甘肃打雪仗，滑冰啊，滑冰给大家滑一下啊。我这个鞋不太滑，然后我以前的时候坐着那个什么，就是哎呦，坐着那个桶啊一起滑的，看着啊，哎，看见没有？祝大家新年快乐！好，